做的也不太好，养猪场小的太小了，应该是。在俺家俺院里边是现在已经开心了，但是也快成气，等这个疫情了之后，慢慢的往外排。今年夏天我们这里啊，前段时间吧旱得特别严，这一段时间一直下雨，估计俺娘那个院啊，那是个老院，地势比较洼，估计院子里都肥已经满了，就怕进他屋里去。然后我们这院子里呢。 我看见彭妈，都在院子里，搞这个水沟嘞，下的特别大。何云，何云，哎呀，别起来，外边下雨多大？在屋里也漏了。不知道，你看雨都漏。你看啊，讲着讲。不好有人也不补上，我一会儿在院子走过，走到脚脖子。你看咱家那院子里吗？谁家跑到屋里了？放几天，我让他把养护粑粑去。回去啊。现在呢，盖着大口边棚上，上俺娘那老院子里边去看看去。你看俺娘那个老院子里边地势特别洼，一下雨的时候啊，它这个院子里边就特别容易存水。那多好嘛这？这玩意种起来可以吧？种下不去了，种这个下水道堵了？这个下水道没堵那么高。俺邻居大哥也去那边排水去了，就是这个路上的水排不出去。一下雨的时候啊，都得拿个皮锨出来排水。他们农村就是这样，就是道路地的排水做的都不是太好。哎，都肥都满了。现在这个肥啊，已经捂到俺娘那个门口了。对，俺娘这个脖子底下都是肥，我就看见。俺娘喜欢没在家，在家我这根本就不能出门。回来，咋排不出一点这肥咋回事啊？我们在家排水的。回来，咋了？咋回事？这肥了一点都排不出去啊？俺俩现在把这个门口呀稍微用砖然后糊起来一点，这个肥呢尽量能别让俺屋里淌。还在搬砖呢吗？不用搬，都淌屋里了是吧？回家都这样，再下那大了不得了，都跑堂屋里了，那这屋子都跑进来了，屋前屋后这个没法事。俺娘这个老院子，咱好多朋友也说哈，不要在老院子里面住了，太危险了，确实是很危险。俺打了围里羊，现在不是越有越多了嘛？俺娘就是在家里头呢，就在这个老院子里面看羊。但是现在俺娘不是去俺姐家住着去了嘛？这老院子就没有住人了。这个老院子等将来吧，将来就是我们有能力了，然后把这个老院子全部拆了之后啊，再盖成新房子。现在的话就暂时就是只能这样了，就是平时换点工具或者种点菜养个羊之类的。走了。你别在这个待了，你走人慢点，还别滑倒了。你看那一会儿还下大了也没法。走吧，别在这待着了。